朋友们，这是什么？这是羊肥肠，可以挂肉肠、血肠。今天做个不一样的吃。嗯，哥，那今天怎么吃呀？今天我们做羊圈圈肠，还有羊捆肠吃。哥，好期待呀！开始吧，先洗洗。哥，好久没吃了，那不挺好吗？弟弟倒水。好嘞。金山山洗之前放点细盐，多放点，洗得干干净净。也可以洗了。哥，我来，我不干活难受。那不挺好？ 你看牛羊都吃饱了。哥，洗完了，哎，好嘞，那就可以做了。我去倒一下水。哎，好嘞，开始吧。这个这样穿，嗯、哎，然后拿筷子这样整。 太阳，哎，弟弟，一个圈圈肠做好了，哥我也学会了，我也做，来,来用这个做，嗯。做个,个,、嗯、个捆肠。 零别留下美丽 <laughs> 好了，弟弟，你看这样捆上就行。<原>哥哥，我学会了，我来。灿灿软灿的弟弟，你先放锅倒水，嗯，这个要焯水。嗯、来，来，停水。嗯，圈圈捆捆上，先焯水。你看牛放点葱姜，再来点草原四十二度。 这个焯好水了，弟弟把汤扔了。嗯，素雅弟弟，您没发现一个问题吗？哥缩小了，那不挺好？放都有，油热了放冰糖，嗯、好了，炒出汤色放放，方<方>刚才放都是姜葱蒜，这把、嗯、姜放。 放，我了我了，湘西六个辣椒，放，我了我了我了，出呛鼻子的香味儿。百三来水，嗯，走走走。好嘞好嘞。圈圈场空空场下锅，水开了以后二十分钟就熟了，盖上锅的盖。好，期待呀，哥，去看看羊群。嗯。 你看牛羊都吃饱了，我们的圈圈肠、捆捆肠熟了，嗯、呃，这可熟好了，开始捞吧。嗯、呃，十一上来了哥，我出去准备碗筷。嗯，好嘞，弟弟拿上桌，好嘞，开始吃吧，苏雅弟弟。哥，这回道才是大拇指呀、啊！哦、苏雅，原汤都流了，哦、我自己来一个。 金闪闪，黄灿灿，软绵绵的。嗯，哥，感觉上来了。我自己来一个。你看牛羊都。嗯，味道确实都没劲了，这个。舒舒服服，安详，想躺着呢。 哥，空罐茶更好吃呢！我也来一个。谁在轻声诉说嗯，哥，包汁的那不挺好吗？非常可以趁热吃啊！他说今天嗯。就打、嗯、开一个看看，嗯，包汁呢，蘸点辣椒酱，哎，我再蘸点韭菜花。嗯嗯 一天中最美好的时光，嗯、这个太香了，多多喝点奶茶解解腻。嗯嗯，嗯给你倒点热奶茶。嗯，太阳就要起马走了，零点的下美丽的暮色，草原就像涂了一层酥油。 金山山彩彩软绵我做的这个圈圈肠和这个捆肠，弟弟们特别爱吃，这不挺好吗？今天我媳妇、我孩子、我小姨子来夏季牧场的，哥，那太好了！做什么好吃的迎接他们呀？今天做个烤全羊吧，吉祥啊！烤全羊，那咱们快去抓羊。行，抓羊去吧。哥、啊哦哦哦，抓多大的？抓个八个月左右的羔子。好。啊 草原就像涂了一层油行,行行行，快拉走吧。嗯、我手拾羊，你们拿水。嗯。羊终于手拾完了，摆上。哎。冲水。哎，嫂子，咱们来了，哥。姐夫，我们来了。说说说哇，我媳妇孩子来了，睡了。 快去进蒙古吧！是草上哎，嫂子多喝点，深深嗯，来谢谢。谢谢。哪个啦？ 我想给妈妈发个视频，但是我们牧区这个网太卡了，怎么办呀？媳妇儿，你用中国电信推出的新型卡呀，哎、呀每月一百五十五 G 高速流量，打电话就不会卡了。那会不会很贵呀？不会，首月零月租，次月也只要十九，全国包邮到家。这么好啊？从哪领取呀？你点击我左下角就能领取，先到先得。哎，好的，老公，我去领一下。你去领吧，我去烤全羊。哎，行。 我这边都绑完了。嗯，绑腿就可以烤了。嗯。好了。哎，这回可以烤了。放、嗯。哎，好了，苏雅启动。先烤一会儿，一会儿改刀撒盐。先进进不？嗯。先进去跟他们聊一会儿。 全羊已经烤了二十来分钟，可以改刀了。姐夫，还烤多久能吃呀？改完刀再烤个一个多小时就可以吃了。后腿这块可得好好改呀，这个肉厚。哎，改好了，再撒点咸盐、麒粒盐，撒点儿。哎，撒完了，再烤个一个半小时。进屋。 我们的烤全羊再撒上这个全羊料，味道肯定美味了。烤了两个小时的烤全羊熟了，再刷个酱就可以吃了。十一裳来那哥好了，快拿进屋。烤全羊上桌，快坐坐。我们的烤全羊再撒上这个全羊料，味道肯定美味了。 金山山好了，开始吃吧。来吧，苏亚弟弟，哥教我扎扎木水啊，你你那不挺好嘛，趁热吃,吃,吃。给哪点说？姐夫，这烤的外酥里嫩，好吃。那不挺好。续续来，媳妇你也尝尝。 嗯，好吃。哥，我自己来。嗯，感觉上来了哥。我自己来一个。这可考的成功了，味道美极了。嗯。 你们两个多吃点儿，嗯嗯。来媳妇，我抱一会儿我的宝，你先吃。来妹妹，我们吃一块这边、个、瘦的这块。我自己切一块瘦的。这瘦的呀，可好吃了。 哥你先抱孩子我给他们分个好了舒舒服服按下躺再掰这个羊脖子清风徐徐从草上吹过远处是什么歌这羊棒骨味道嘎嘎的，都不知道老公我吃饱了弟弟妹妹你们多吃点啊太阳、嗯、就要骑马走了